诸位法师，诸位同学，请坐。请看《贤首品》第十二，十回向位，啊，这个第三个小段，若常读见，下三宗，名十回向位，啊。前面我们读过，是信位菩萨在学习过程当中，确确实实由向上四十位菩萨的行法啊，可是并没有菩萨的名位，从这个地方我们就能够明了佛法了，确确实实是圆融的，是一体的啊！就像《华严经》上所说，一界是多，多界是一，一多不二，这叫不二法门啊，这个意思很深很广啊，我们要细心呢去体会。回向，什么叫回向啊？在是行为，这个是信，是住，偏重在成就自己。自己成就之后啊，一定要帮助别人啊，所以是行为，是回向位，都是要发心呢帮助别人了啊，所以自行化他了。回向是以大悲心救护一切众生为之回向，回是回转啊，自己已经向上提升了很多的等级了啊。从我们这个经里面去看，贤首菩萨这是第十信位的菩萨，他已经在四圣法界的最高处了啊！四圣是声闻缘觉菩萨佛啊，十法界里面的佛位了。回过头来看看下面六道众生呢，还没有入门呢啊，所以回过头来向一切
苦难众生啊，啊，要帮助他了。不是说我们自己成佛之后了才帮助别人，那固然是不错啊，众生太苦，时时刻刻需要帮助啊，有能力帮助的时候应当全心全力的帮助啊，这个就对了啊。所以这一段经文只有三首偈啊，一共是12句，里面呢有社会向菩萨的修行。通常我们讲回向，讲总的纲领，回向三处啊。第一个是回向菩提，第二个是回向实际，第三个呢是回向众生啊。实际啊，就是真如本性啊，菩提是智慧呀，所以这个地方我们要清楚，要明了啊。我们的目标方向呢，要正确。啊，众生很苦啊，尤其是先前这个阶段啊，我们正遇到的我自己也是众生啊，众生的范围很广啊，啊，看到别人苦，自己也苦。那么佛救护众生，我们一定要知道佛从哪里救起啊，不是说众生没有吃的佛就送吃的给他，众生没有穿的佛就送穿的给他，不是的啊。佛陀现出家相了，没有财物啊，舍得干干净净的啊，三衣一钵，日中一食，树下一宿，过了一辈子啊。啊，从30岁事先成道，成道之后呢，这自己成就了，就教化众生了，行菩萨道啊。啊，那佛告诉我们苦从哪里来的，你要找他的根，苦从迷惑来的啊，没有智慧不开悟啊，这就苦了。有智慧觉悟了，这问题就解决了啊。所以佛度化众生的方法我们就明白了，叫学啊。你看先修行成就自己啊，然后再成就别人啊。我们从释迦谱释迦方志里面看到啊，啊，这是大藏经里面的释迦牟尼佛传记啊。我曾经跟诸位也说过多次，我学佛，我的老师张家大师啊，这是藏传的活佛啊，俗话称佛活，佛和这个活佛啊，糊涂可图。我第一次见面啊，
第一次他指点我，就是叫我念释迦谱啊，念这部书啊，用意是什么呢？认识释迦牟尼佛。这个教学正确的，我们要学佛，对传承佛教的这个创教的人要不认识，你怎么学法啊？所以先要认识释迦牟尼佛，然后才知道我们如何来效法，如何向他学习啊。目的呢，提升自己的境界，不是搞别的啊。你看看这一品经，前面贤首菩萨就教给我们了，不求无欲即王位也，富饶自乐大名称。菩萨讲了五桩事情啊，这提醒我们。清凉大师在苏超里面跟我们讲了十桩事情，这我们学过啊，所以总的要知道，学佛的目的是提升自己的灵性。那我们的方向目标是要走向大彻大悟，明心见性啊！那这个不能不知道啊。那么回向里面，我们先要把十回向简单做个介绍啊。注经讲十回向讲的很多啊，那么我们今天介绍给同学是以楞严经上所说的第一个是救护一切众生，立众生相回向。那你看看救护一切众生得立相啊，如果做了相呢，做了相啊，那就是福报啊，这是福德了，不是功德。立相啊，就是功德啊。我们知道啊，初信位的菩萨，金刚经上讲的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就立众生相了。如果不立众生相啊，初信位得不到啊。那么在一般大乘教里面讲，初信位这华严原教啊，初信位的菩萨断三界八十八品见惑，这个他断掉了啊。我们一般讲放下了啊，《金刚经》上这四句很好，总的纲领你容易记，啊，也还容易懂，啊，不再执着这个身生活了，啊，就叫看破了，看破放下了，就执着这个执着没有了，嗯，可是执着。并没有完全放下，为什么呢？还有三界八十一品死活他没有放下。我们可以这样说，执着他只放下一半了，
还有一半没放下了。啊，这叫真修行啊，真功夫啊，真受用啊。经教祖师大德常常勉励我们，烦恼轻智慧长啊。初心位在断烦恼呢，跟小乘初果须陀洹相等，但是智慧比须陀洹就高明太多了啊！不但是须陀洹不能跟他比，阿罗汉也比不上。啊，我们怎么知道呢？楞严会上清清楚楚。啊，阿难尊者在楞严会上啊，他证的果位是初果，须陀洹。但是他是修大乘的，所以智慧很利。你看世尊讲楞严经讲到第三卷还不到一半，阿难尊者就开悟了，设机赞佛。而富诺那尊者呢，是四果阿罗汉，他听了阿难尊者设计赞佛，他确确实实叫莫名其妙啊。那他初果怎么他悟了，我怎么完全不懂？啊，这究竟一回什么事呢？佛说出来了，一切众生的障啊，有两大类，一类是烦恼障，一类是所知障。啊，见思是烦恼障啊。阿难尊者烦恼障重啊，烦恼障轻啊，烦恼障重，是的，所以他没有证到四果，但是他所智障轻啊，所智障是解门呐、啊，啊，张家大师教我一个看破，一个放下，他看破那个。执着轻，所以很容易啊，放下这个执着很重，所以放下了比不上富诺那尊者。富诺那的这个根性跟阿难恰恰相反，富诺那是烦恼障轻，所智障重啊，所智障重啊，看不破。烦恼障轻啊，他容易放下啊，所以在断烦恼呢，阿难比不上富诺那，在文经开悟啊，富诺那比不上阿难，这个总要搞清楚啊。啊，那我们自己的障在哪里啊，也得要明了啊，如果两个都中，真的是很麻烦。啊，两个都中，从哪里下手呢？就张家大师教我的。啊，从身外之物放下下手。啊，这不是啊。啊，内财难呢、啊。外财比较容易啊，身外之物啊
你能舍是好事情啊，不能舍障碍。那么救护众生刚才说过了，世尊菩萨祖师大德啊，出家人所实现的，把物质这一方面呢先放下啊，所以僧呢自古你看看都称为贫僧，绝不求物质享受啊！啊，那么在佛教传到中国，跟印度那个时候不一样了。啊，印度现在南洋南传的佛教，啊，还是实行三依一钵、托钵的制度。啊，依旧是这个这种方式啊，舍得干净呐、啊。传到中国来这一支，中国自古以来啊，所谓是礼义之邦啊，中国人的祖先将近有三千年的传统文化的教诲，人人都懂得孝亲尊师，尤其佛教传到中国来不是他自己来的，汉明帝这中国皇帝派特使到西域，就是在新疆那一带遇到了印度的法师啊，摩腾卓法兰，啊，这都是印度人啊，把他两位带着佛像带着佛经这三宝具足迎请回来，到中国之后啊，中国皇上接待啊，啊，文武大臣、儒道的学者，大家见面啊，在一起研究讨论呢，非常欢喜啊，啊，许许多多的概念都相同啊，啊，佛教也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我们在四阿含里面读到的，佛教给我们呢，孝养父母啊，奉事师长啊，这种教训在经里面很多很多啊，这是佛教的基础啊，可以说是根本的戒律啊。佛法是师道，师道一定是建立在孝道的基础上啊。那么中国人对于孝亲尊师有非常好的教育啊。那么皇帝请这个法师到中国来了，皇帝自己拜老师啊，做学生啊，啊，
皇上是老师，怎么可能让老师啊住在树下到外面去托钵？哪有这个道理啊？啊，那这种皇帝不是被人家骂坏了啊？所以皇帝要给老师啊建这个教学的场所啊。中国第一个白马寺啊。啊，洛阳白马寺是那个时候第一个寺庙建筑啊，供养老师的啊，老师有教学的地方，也不能让老师出去托钵了啊。所以佛教到中国要过中国人的生活方式了啊，他们也都接受了啊，这个就是大乘教在思想非常开放啊，入境随俗啊，啊，我们近代所谓的是现代化与本土化啊，佛教一到中国来的时候就显示这种气度啊，啊，到中国来。要随顺中国的习俗，要随和当时中国的习俗啊，当时就是现代化，随俗呢就是本土化啊。所以这个寺啊，寺我们要晓得这个字的意思啊，寺不是庙啊。啊，寺是什么呢？寺是政府办公的处所。啊，诸位如果现在到北京故宫去游览，你还能够在故宫看到。啊，故宫里面有九个寺。啊，寺的长官称为卿。公卿啊，这三公九卿啊，那三公是皇上的顾问，那个地位很高。可是九卿呢，是替皇帝办事的啊。皇帝下面有九个机构啊，这是每一个机构的长官啊，称卿。那么宰相下面有六个部啊，六个机构称部啊，归宰相管的。那么称寺呢，是归皇上直接管的，他是办事机构，他跟庙不相干啊。中国从前分得很清楚啊，庙呢大概都是供归神的啊，那个鬼不是我们讲一般讲的鬼，这个诸位都要懂。中国古人讲鬼呀，是讲自己过世的祖先。那么庙是什么呢？庙就是我们以后讲的祠堂啊。你看看皇上供祖先的叫太庙嘛。你不就清楚了吗？啊，太庙是供祖先的。那以后在中国有文庙，啊，那时候不叫孔庙，叫文庙。文庙的时候是老师，老师过世了，啊，供养老师的。这名词都要懂啊。啊，所以庙是供鬼神的，寺是政府办公的机构。啊，我们要认清楚，佛教是教育，佛教不是宗教。啊，这个到近代，啊，有不少的学者
我看到几位，他们都说佛教不是宗教。民国初年，欧阳靖吾先生，他有一篇讲演，题目就是佛法非宗教非哲学，而为经世所必须。最近有一位同修，国内一位同修送了一本书给我看，我前几天看完了。梁漱溟先生晚年的谈话记录，是一个外国人呢来访问他的，他在这个里面也讲得很清楚，佛教不是宗教。我在早年刚刚接触的时候，我不是信仰宗教而出家的，这个一些跟我比较熟悉一点的同学们都知道。我是跟方东梅先生学哲学，方老师在最后一个单元跟我讲的是佛经哲学，我从这里入门的。所以就开头学的时候就不一样。从佛经哲学，老师告诉我，佛经哲学是世界上高等哲学，同时告诉我，学佛是人生最高的享受。我是因为听了他的课啊，才跟佛教接触啊。为什么接触呢？学佛一定要看经典。这都是方老师教导我的。真正佛教在大藏经里面呢。那个时候大藏经可不容易了。只有到寺庙，大的寺庙，他们有收藏大藏经。我们利用星期假日到那边去看去抄，因为大藏经不可以借出来，去手抄啊。从这里入门。那么至于出家，出家只是一个行业。我们从经典里面认识释迦牟尼佛到底是一个什么身份的人呢？要用现代的话来说呢，他是一位道道地地的多元文化社会教育家，跟中国孔子很相像，孔子也是的。有教无类也，这个就是多元文化了。而且他教学的内容无所不包，那比儒范围大得多了。儒是讲一生呢，佛法是讲过去、现在、未来，儒是讲没有超越地球啊。而佛是讲变法界虚空界，那个太大太大了。
所以确确实实是今天所说的多元文化啊，社会教育家啊，他是个什么身份呢？他是一个多元文化社会教育的义务工作者啊，义工啊，义工是没有报酬的啊，他教学不收学费的啊，孔老夫子还收一点呢，释迦牟尼佛不收啊，啊，他生活出去偷钵，不接受供养的。啊，那么这就是我们先要把佛认识清楚，啊，佛到底是什么？啊，我们要向释迦牟尼佛学习，这叫学佛。啊，救护一切众生，一切众生可怜啊，尤其是现代这个社会，啊，苦难太多了。啊，苦难从哪里来的？佛给我们说，从迷惑颠倒而生啊，不明了宇宙人生的真相啊，不明了啊，迷了啊，迷了之后啊，思想就错误了，见解就错误啊，由于错误的思想见解指导你的行为，你做错了，做错佛法讲要造业啊，你既然造了业，当然有果报啊，你造善业有善果，你造恶业那就有恶报啊，纵然造善业了，得人天福报啊，你出不了六道轮回啊。佛在经教里常讲啊，三界同苦啊，啊，欲界里头有三苦，有八苦，啊，色界天确实。像贤首菩萨所说的五欲啊，王位啊，这王位可以说是社会上啊各个阶层领导的地位，它是这个意思啊，财富啊，享受名称，我们讲现在知名度，通通放下了，通通舍弃掉了，这是佛现身说法做出来给我们看的啊，叫我们要放下，你自己呢，他自己真放下。王子出身呐，要不出家了，继承王位也。啊，真是放得干净呐，放得彻底呀。放下之后才得自在。啊，那就讲的是烦恼轻，智慧长啊。啊，智慧才能解决一切问题。所以佛怎么样救护一切众生，讲经三百余回，说法四十九年了，就用这个方法啊，三十岁开始，用现在的话来讲，半半教学
79岁圆寂的，整整30年啊，49年。啊，这个三辈余会那是办大型的，啊，大型的这个办。欢迎四面八方的人来学习，啊，来学习也不要交学费，啊，上课的时候你来，下课的时候你回家去。他说，在家人呐，啊，那佛的长随弟子，我们在经上看到啊，1255人，有这么大个团体。这些人呢，真的是学释迦牟尼佛，也是三一一钵，树下一宿，日中一时，跟释迦牟尼佛完全一样。啊，长随弟子啊。啊，一般都住在哪里呢？都住在山林、旷野。啊，用树啊，可以能够遮蔽雨露啊。啊，那么佛还教弟子，这个树很大了。哎，你要是天天霸占这个地方，不错啊。啊，佛在戒律上不许，你在这个树下只能一宿。明天呢，要换一棵树。用意是什么呢？绝没有贪念。要把贪嗔痴从根拔除啊！啊，我们要懂这个意思，要知道怎么样去学习。啊，从经教里面搞清楚了，搞明白了。啊，所以我学经教是没有出家之前学的。啊，没有出家之前，我学佛7年，啊，7年出家的。啊，经教有了相当的基础了。所以我一出家，啊，剃了头之后，白胜法师就邀请我到三藏学院去教学。啊，那个时候我才33岁。啊，我就在佛学院教书，教了2年才去受戒。啊，所以一生真的是跟着释迦牟尼佛啊讲经教学，从33岁开始教学，到今年48年了，当中没有中断呢，啊，天天在学习，啊，所以天天提升境界，啊，自省。我们不敢讲话，他帮助别人啊，看到现代的一些科技的发达啊，方东美先生告诉我要善于利用啊，
这是他给我的启示啊。大众传播工具里面最殊胜的就是电视，那个时候还没有彩色电视，黑白电视。放心的讲啊，这是很好的工具啊。啊，我就记住了。啊，可是工具是好啊，这个工具成本很高啊。啊，不是我们自己能做得到的。鼓励同学们去做。啊，常常啊谈到这个问题，常常提起，哎，我也没有想到啊，居然就有同学们真的干起来了。我们的网际网络今年是第九年了，我们的卫星电视2003年元旦开始，今年是第四年了。所以我们在这个小摄影棚跟同学们一起去画眼睛，同步啊，在全世界都能看得到。啊，这个功德不是我的。啊，这个功德是一些有心人啊。啊，同参道友啊，他们搞出来的。最初搞出来我都不敢相信。啊，卫星电视台搞出来了。啊，来告诉我。啊，他们在事先筹备完全保密，我完全不知道啊。开播前一个星期告诉我。我很惊讶。我跟他讲，好，我等着瞧，看你能不能维持一个月。一个月开销就不少吧。到了一个月了，好吧，再看能不能维持三个月。到三个月了，看看你能不能活半年。没有想到啊，现在居然活了四年。大概是可以能够维持得下去了。我不知道这些事情。啊，总是好事。啊，三宝加持啊。啊，所以诸位同学要晓得，那卫星不是我的，网络也不是我的。啊，但是嘛，他们做这个，他里面播放我的这些录像带。啊，现在用的是光碟。他们拿去播放啊，所以世界上这么多同修得利益，这些人的功德啊，我也很感谢这些人啊，非常的难得用这个问题这种方式工具，确实帮助了很多很多的同修。遇到有疑难困难的地方呢，那么我们现在在此地每一个星期五有两个小时解答啊，他可以把他的疑问写出来传真给我们，我们都在星期五集中来解答啊。那么这一个星期一次，差不多我们也将近有一年了啊，有40多次，将近50次了啊。这一次
我在香港住的时间长一点，好像有5个月了。啊，说实在话呢，我过去在任何地方啊讲经，很少超过3个月的。啊，这次在香港住5个月了。啊，那么早年大家都晓得，我没有道场，居无定所啊。啊，哪个地方邀请就到哪里去。啊，所以走过很多国家地区。啊，那么现在呢，因为网络跟电视台天天要播出啊，我的天天要讲啊，如果不讲他就没东西播了，所以给了我一个压力。啊，以前没有，以前我们讲经顶多自己啊有录音，保留录音带，那个很方便，无论在哪里讲带个小录音机就可以了。啊，无需要啊这些机器设备，现在就需要摄影棚了。啊，需要这个设备了。那么找我去讲经他一定要有这个设备。啊，他没有这个设备，我们跟网络跟卫星没办法连起来。啊，可是现在呢也有不少地方啊都有这个设备。啊，这个新加坡有设备，马来西亚也有设备，印尼现在也有设备，啊，澳洲就不必说了，啊，在美国也有设备，啊，所以只要有这些设备的地方，啊，我都可以去讲，啊，因为它能够连得起来。所以我们讲到救护众生呢，一定要了解怎么个做法。啊，那么现在我们教学也可以说了，有几十年的经验了。众生为什么还这么苦？我初学佛的时候，张家大师教给我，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因为我年轻时候很苦啊，没有福报啊，啊，算命先生我也看了不少啊，啊，命里头没有财库，没有官印。就是说你的命啊没有官印是贱，没有地位啊，没有财富是穷啊，这个命是贫贱，你就晓得是多苦啊，而且又短命李老师张家大师对我很爱护，他们一看就明了，啊，教我转命运。张家大师所教的时候，我完全不知道。啊，李老师教我的时候就很明显了，啊，就教我转命运。啊，所以张家老师大师教我的时候，佛事门中有求必应。就是财要修财布施啊，不是天天在佛菩萨面前祈祷佛保佑我，不行，那个是假的啊，你要如理如法啊，佛讲的理论你要懂，佛讲的方法你要认真去做啊，
你修财布施得财富啊，你修法布施聪明智慧增长，你修无畏布施你就得健康长寿啊。啊，无畏布施怎么施法呢？素食。所以我一接触到佛法大概半年我就吃常素了，不跟一切众生结冤仇了啊，这是无畏布施里最重要的一条啊，吃常素了。所以对于这个身体健康啊确实有关系啊。那么财跟法我学印光法师啊，这个一切供养通通作为印金啊，最多的就是印金布施啊，现在印大藏经啊，啊没有做其他的。我到今天我自己还没有庙啊，没有道场啊，啊住别人的地方最自在了。为什么呢？什么都不操心啊，你这不能住了，别的地方有请我就住掉啊。所以讲到救护众生呢，首先要救自己啊，这个意思还没讲完，现在时间到了，我们休息几分钟。